我宣布，乳酪饼干就是世界上最伟大的发明。搭配超液挺的干叶酸奶，越吃越想吃。哇塞，姐们好久没吃这个来了。今天吃我超级爱这个焦糖玛奇朵，太香了，满嘴都是焦糖玛奇朵的香味。这个就是你只要吃过一次，你就会爱上它。2、3月就要来吃一次，我吃一次能管2、3个月都不想吃，但是2、3月之后又想吃了。哎呦，老好吃了，绝了！那超丝滑，开心果好浓。开心果外面这个饼干是脆脆的，其他口味都是软的。噎到了，赶紧喝杯咖啡。再来尝下这个我超爱的希腊酸奶，6拼的这个是，还吃了桑葚。我这个雪人特别厚实那种口感。再尝尝开心果，就是很糊嗓子的感觉，谁懂？干噎到这个勺子都拔不出来了。杨梅了，太好吃了。哇塞，这一口也太爽了！妈呀，这可顶了！巧克力4重奏，他们家这个小罐子也超级好吃。它上面层是一层巧克力酱，然后下面巧克力酸奶，太绝了。外面还有点咖啡的味道，然后最底下一层还是布丁。这个口感真太丰富了。布丁短短的，好久没吃布丁了。好吃！不行不行，赶紧来份这个。好好吃！超级爱吃他们家这个甜辣的，真的瞬间解腻，一定要搭配这个面一起吃。快坐呀！哇，太香了！完蛋了！此时此刻正在剪视频的我，真的太想再来吃一份了。来一口这个豆芽，豆芽混这个面脆脆的，太上头了。它那种甜辣，哎，不会很辣，我吃刚好。巧克力的，太浓了。带了一个发箍，因为这头发老是掉下来。巧克力味好扎实，味道超浓郁，好香。因为巧克力开心果最好吃。绿茶草莓布雷欧，颜值超高。夹上草莓果干。很大一个。我在想这一口老久了，吃这个草莓的，哇，这应该圣诞节吃的，超级有圣诞配色。这口感也太丰富了，上面这层草莓酱好香，好久没有吃过这么浓郁的草莓酱了。最底下一层是抹茶，太过瘾了，好好吃。最近超爱的饼干。馋死我了！下午加个披萨还分鸡柳大人，这个披萨也太照片了，没加上扣。还是安安心心的吃我的鸡柳大人吧。鸡柳大人买回来我也重新加热了一下，一定要加热，千万不要省事。超好吃，加热后这个年糕都是会拉丝的。外面脆脆的，中间糯叽叽的，真的还原了年糕本身的好吃，一定要加热。他给我叉子，但我懒得去拿了，你这样吃吧。美甲可以加万物。是蓝莓的，我去，好好吃哦！上面蓝莓酱还有那个草莓酱巨好吃。哇，底下也是布丁，
他们家这个小罐的酸奶口感更丰富，更好吃哎，下次多买点尝尝。吃到那么多酸奶，感觉明天会很通畅。呵呵，其实并没有。很糯。哇，这下肯定加热好了。酥皮太香了。自己买牛肉卷和皮，它就是不好吃，都不会拉丝儿。下去再去吃一次盒马的牛肉卷，我觉得盒马的牛肉卷超好吃。笑死！我以为这下会拉丝儿，结果没有，真的很失望。这是茉莉柚子，好清爽。他们家上线几个新口味，特别清香。这是香芋椰奶了，很好吃。烤饼，从我嘴里能说出难吃，那这东西是有多难吃？不好吃但能吃。开心草莓，还是好好吃我这个乳酪饼干吧。那草莓超大个，像那种新鲜的草莓一样，我的天哪！今天吃了一天，感觉好腻啊！吃的都是这种黏不拉几的东西。刚开始吃的时候可没见你这么说。拌了这个司康冰乳酪司康。算了，买司康我另有去处。荔枝玫瑰的，这个荔枝玫瑰的味道还可以。不行，太黏了，我要去吃完火鸡面。把剩的这10个赶紧给我朋友送过去了，不然我马上肯定又要吃了。像我的朋友都胖胖的。